7月21日晚，浪姐迎来了大结局，11位姐姐顺利成团， Ella 陈嘉桦获年度总冠军。大家好，这里是雪莉观察。浪姐四总共安排了11个成团席位。第一名 Ella， 第二名刘亦云 Amber， 第三名美伊里芽，第四名谢娜，第五名猪猪，第六名知福，第七名刘惜君，第八名黄丽玲，第九名卢静山，第十名龚琳娜，第十一名贾静雯。由于这几年竞演牌照稀缺的关系，浪姐四的成团夜也从直播变成了录播，所以早在成团夜之前，成团的人选早已经不是什么秘密，但雪莉还是喜欢看完正片再来给大家分享。第一名是陈嘉桦 Ella， 这个大家应该都不意外了，从知名度、歌坛地位还是人气实力各方面， Ella 都是当之无愧的大姐大，一公开始就是队长，她不仅需要自己唱歌练舞，还带着团队一起往前走。从他的身上看到的不仅是自己优秀，还会鼓励团员，让每个姐姐都能发光闪亮。真的，他不拿第一，谁拿？ Maybe I love you, maybe I shock you. Ella 在得到 C 位后说：“跟大家自我介绍，大家好，我是 SHE 的 Ella 陈嘉桦。”雪莉真的瞬间梦回青春。这一季的34位姐姐淘汰掉了13位姐姐后，剩下的21位姐姐最终角逐11个成团名额。看上去是超 50% 的机会，但其实很多位置是早已预定了。比如三大队长 Ella、Amber 和谢娜成团基本是板上钉钉的，只不过原本很多人认为谢娜会跻身前三，却没想到横空杀出一个美伊里芽。而唱跳水平都有些薄弱的谢娜，虽然身在主场，但也确实难以比得过唱功扎实且因二次元人气暴涨的美伊里芽。虽然谢娜只获得了第四名，芒果台还是早早安排好了奖项年度乘风创始人奖，相当于是 X leader。 美伊里芽无疑是这一季里最成功的姐姐，出舞台极乐净土就让她爆炸式的出圈。她宽广的音域和卓越的舞技让人惊艳，在打榜的环节她也是断层领先的，而且之后小美的表现也让越来越多人喜欢上了这个可爱的姐姐。我鲤鱼鱼，我鲤鱼鱼鱼鱼鱼，红鲤鱼与绿鲤鱼与驴，我鲤鱼鱼鱼鱼鲤鲤鱼。让雪莉最惊喜的是，第十名龚琳娜卡点成团。虽然她是国家级表演艺术家，虽然她的唱功一流，但是龚琳娜整季节目真的是一直都在打辅助，没有展现真正的实力。这毕竟是一档娱乐综艺，他没有流量，所以没有成团也能理解。但让人惊喜的是，最后龚琳娜不仅仅顺利成团，而且票数还不低。一直等待永远青春的快乐，这说明了观众们看到了他的实力，也看到了他这一季的付出。可以说如果不是龚琳娜这个最强辅助，在花海的时候和小美合作，那首花海不会成为这一季最精彩的舞台。不要你离开，所以说龚琳娜成团确实是惊喜，但是她绝对是凭实力在说话。另外这一季节目还推出了复活赛，在雪莉看来这个赛制显得有些鸡肋。当初第一季复活赛时，孟佳等人的复活最终是成功逆袭完成出道，成为了一段佳话。而这一季节目复活了汪小敏和唐伯虎，纯粹是陪跑。放弃复活赛的徐怀钰坦言，他之所以没有参加，主要是因为准备时间太短，根本没有足够的时间进行练习。考虑到这一点，因此他选择放弃，给大家留下一个完美。因为我身上没有几个小时可以准备，所以、对，真是太短了，所以我们才决定放弃。现在看来，这个决定还是非常明智的。还有卡位成团的贾静雯，也让雪莉惊喜。虽然唱跳实力不拔尖，但是她的资历和地位在那摆着呢。要是雪莉在现场，就靠着童年女神的滤镜，也会给她投票的。而且贾静雯不止冻龄美貌超吸睛，努力的表现也是可圈可点的。刚开始出舞台唱歌有点跑调，后来一路成长。他的成长故事和节目的基调也是相符的，成团也是实至名归。蔡少芬这一季贡献了太多笑点，可以说是非常好的综艺姐姐。做埋头俯冠的去训练，就是烂泥扶不上撇的那种。这次节目结束后，想必会有不少节目邀请蔡少芬。
不过蔡少芬是节目中比较出名的唱跳双废，如果不是因为综艺效果出彩，恐怕在节目中期就会被淘汰，因此没能成团是蛮正常的。他获得了年度乘风精神奖，来听听他的得奖感言，一如既往的好笑港普。今天可以拿到这个奖，谢谢创天。浪姐四最终的结果符合你的预期吗？欢迎订阅、点赞、留言互动哦。浪姐四刚刚落幕，披荆斩棘的哥哥三即将开启，网传哥哥阵容有林志颖、品冠、蓝正龙、王耀庆、苏建信、唐禹哲、许绍洋、郑嘉颖、关智斌、胡彦斌、陆毅、蔡国庆、陈楚生、胡兵、王月新、于浩明、张远、魏哲明、李九哲、马伯骞、力丸、罗杰夫等。据说已经录完了初舞台和第一次公演，就网上爆料这次义工淘汰了郑嘉颖和许绍洋。对于披哥三，你最期待看到谁呢？也欢迎留言分享哦。好了，今天就聊到这里吧。如果你觉得这期视频还不错，非常欢迎你能订阅频道，并给我一个鼓励的赞。雪莉会长期关注最新最热的鱼文事件，做成影片分享给大家。我是雪莉，我们下期再见。